瑶瑶，第一次坐机场快线吗？瑶瑶是？对，他第一次制作。好的，真棒。然后我也是第一次掉牙去坐飞机。哎呦，还有这样的呀？Hello， 他在前面呢。妈妈，咱在后面。Look at daddy. Look at daddy. Hello. Say hello. OK. 在这换尿布呢，这孩子。Hello. 还挺要 social 的。Hello. Hello. 第一次坐飞机，悠悠。妈妈别给我挡住了。Hello. 也快了。Hello. Look at me. 咱要去看海鸥了。滇池是吧？滇池风光。来，自己自拍的。Hello， 瑶瑶。姐姐看了吗？妈妈成服务员了。服务员小吴。退役服务员。悠悠也终于坐上了一等座了，悠悠啊！姐姐有没有坐过一等座？没有，他是有。你也坐过，你白坐了。来开个箱。喂，这玄关、客侧、衣帽间，这是浴室，浴室可以直通房间，家庭套房。看这外面，外面是树林，树林子。OK， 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客厅，还有，哎呀，欢不欢？白孔雀有。快来看。看见了。漂亮。Wedding 是亲密的意思吗？对呀。然后亲密了过后呢？亲密过后也可以生宝宝。对了。咱不要走。这是西双版纳总佛寺，还挺漂亮。总佛寺，香火的味道。西双版纳总佛寺，走了。看爸爸，踩水。行了。哎，手不防水的这个手套，搞湿了吧？太香。你咋不跳？哎呦，啊！爬到这么高了。
去抓右边那个出了绳子，抓右边那个出绳，右手。了这么高呢？你的手要抓那个出绳，右边。对，脚要踩下来，脚踩下来，下面往右边挪，慢慢的。对，脚踩下来嘛，对，慢慢滑过去手。好嘞，真棒。一看爸爸，真棒。哈哈哈。看爸爸，看我，哇，真棒，真棒。再看我。哎呀！来划住法，使劲，使劲！哎呀！你来吧，爸爸你不行。哎呀，走起，别摔了啊！来呀，哎呀，真棒，真棒！是，哎呀，厉害的很呢。哎呦，哎呀，我的。看我，都吃的一片狼藉了。这是每天晚上都要叫400号的这个餐厅。悠悠，看爸爸，睡得太早，错过了今天周瑜。哎，路上串了，好吃吗？哎呀，真棒，真棒！看爸爸 ，nice。看看老小白，看这边。哎。摸摸他耳朵，摸摸耳朵。哎呀，厉害，真棒！再摸摸脚，犀牛角。好嘞，亲密一个。再去摸摸别的吧。摸摸他的脚，摸摸鹿角，头上的角。对了。行，摸你后面那只大的。哟，双管齐下，哇塞，真棒！真棒！摸摸他的脑袋，真棒！看爸爸，那你这个不摸了吧 ，Scary？ 不可能摸，在栏杆呢。他那可以摸的，前面。你想摸吗？又睡了。又睡了。懒了，比张宁都懒。干嘛？他们在做啥呀？打架呢。他们耳朵长得正大了。开个正脸看看。下来，快点下来。下来。来，过来叫茶金宝。来，你慢闭上看。你。来，谢谢你。好的，黑面。傻了。开饭时间。哇哦！你做吗 ？So big。太大了吧？大你。哎呀，这卡皮巴拉比你还大呢。它叫猪猪，你可以喊它的。对。这毛刺不刺呢？跟
跟之前的一样刺挠。行了，蹲下，看爸爸，真棒！再看我，好嘞。觉得一会儿吧。看爸爸，别摔进去了。就往出拿一点，他用手来抓掉。你看爸爸。可爱吗？这小熊猫？好，看爸爸，看爸爸，快看我，好，来，第一你喂吧，来。睡得香的呀，尾巴。它不吃了，它不想吃了。哎呀，挺热的。那边的小朋友我就想来吧。2 kilo的哟，那个猫在这边小。2 kilo 嘛的。妈呢？后面的熊呢？可能把上捞给一点。这个吃的最少喂它呀。毛去嘛你不毛？你们这去。后面的朋友稍微等一下，咱们先往外推一点好吗？这边的。爸爸，我能跟你。啊，你能跟我，你跟我。害不着他。还有。他走。别跑了。这有点他就不拔了。看，快吃饱了。没人盯着。你们要自拍可以站近一点，往里站一点。我看没？这熊不能活动。走。妈妈，我被小熊猫张来吃了几次了？张来吃了几遍？老了点了。站上去现在是8粒。也掉下来了。爸爸，下雨了。啊。对。走吧。好的。看。好可爱。他说这是2大。让他带着你啊。转过来，转过来。飞机，看到飞机了吗？